我即摆呢，即个课要甲咱讲，做一个领导者，当一个领导人，要有什么样的气质，要有什么样的气质？做一个领导者，要有什么款的迄个本事？咱台湾人，伫台湾民政府经过了五关、摸关以后啊，你会被任命为台湾民政府的政务官员、行政官员。你要当台湾人的领导，阿弟弟，你要来领导台湾人，带领台湾人向头前进步，向未来进步，你要来做。所以讲，这个十点的以前，我必须用两个人，两个总统的有名的话。来做这段话的开始，第一就是奥巴马。奥巴马伊讲出话，伊讲进步的第一要务是要创啥？就是进步的第一要件就是改变，就是 change。伊因为伊算意思呢，就是 change。我嘛想吼，全美国所有人都很着迷奥巴马讲出话。伊讲要进步的第一要件就是改变，你爱将现主席改变，你爱将现主席的整个情况要改变。你没有改变，你就不会进步；你没有改变，你就永远停留在你原来的地方。所以这个话，希望咱所有同心爱做，你后摆你就进步官员的第一件事情，你爱怎样？就是 change 改变。第二个人就是当来伊总统，伊讲一句话非常真有名，伊讲吼，你莫问讲国家替你做什么代志，反而爱问讲你替国家去做了什么事情。所以讲，咱每一个人都是台湾的一份子，你免问讲台湾何里啥，你应该问你家己。你有甲何台湾生意？为这个所在，就讲起来讲，台湾民政府这个政府官员要有的十点、十点，上最基本领导人的要件，然后要这个领导人的气质啊。第一样就是，你一定要有坚定的信心，坚强的信心。因为台湾民政府带领各位向法律的道路去行，你不必有什么样的怀疑。你如果怀疑，你就去参加台湾民政，你就去参加你家己本身认为对的路。台湾民政府就这样法理日俗美赞，这是完全正确。所以你除了你要坚强的信心依靠，你到你自己的内心改变，你来说你的目标一定要很明确。你怕病，你是为什么怕病？你该怎么怕病？你的目标要明确，同时你也不要忘记你的初衷，就是说你上台大家在台湾民政的时候，你是做什么？你刚开始的宏观抓台新的伟业，你不要去有任何的动摇。所以就是讲，第一项要有坚强的信心、坚强的意志。第二点，台湾民进党的领导者要有解决、要自己解决问题的能力。所谓的你遇到，你要自己来解决，想办法解决，想方法来解决。你莫讲逐摆来遇到代志。你叫什么人来帮忙啦、啊？叫什么人安怎做啦、啊？那个都是不对的。简单的讲，就是不求人。台湾民进党官员，免求人，该做，未晓想办法，未晓一行业自然好，做会去想想，按来做，一定要把它做成功。我们在很快要成功的。这一刻，我要为台湾讲，咱十项实现的
领导人的气质，你一定要记得很清楚。第一点，谈话报名要有坚强的信心。第二点，要有自己解决问题的能力，就是讲不用求人，不求人。第三点，当你这位领导者要有慈悲心，要有慈悲的心，要有同情心，要有同理心，为别人设想，安尼你才会有智慧。你的品性一定要很优良，你要有公德心，也要有公义心。这不容易做得到，但是台湾民政府的所有的官员，拢爱有料，拢爱知影安怎做。我不讲失败，台湾民政府的领导人要有慈悲心。看到一寡真可怜的人，你的爱心内底要很慈祥，要能悲天悯人，所以你要慈悲的心，你要有同理心，你也要有同情心，内心内底应犯可以备受自孝，百姓想要什么，我们就替他解决什么，安尼你才会有智慧。同时你的品性才会优良，你才会有公德心，也会有公义心，这是领导人第三个特质。第四个特质，就是对待事要有判断的能力。什么叫判断？你一定要判断能力，而且这个判断能力，你怎么样会有判断能力？你做的事情，要先观察，第二要个熟度，观察之后要去思考，思考以后你要有系统的分析。我们要杂乱无章之时候要系统分析，系统分析以后，你把整个事情把它结构化，把它结构化，结构化了以后，你就能整理，然后就把它解决。就做代志，就是安尼。所有人做的代志，因为你即马去接到这款以后，我们不可能大家拢尽在上。你要自己独当一面去解决问题。这个时阵，你别挂上来告上他，不可能啊！马虎哥他们只看到打电话秘书来来讲，我可能应该会解决。哦，所以你要判断能力。判断能力，我还要观察、数数、理通、系统分析，啊，结构这样子来整理，来去解决问题。第五点，做一个台湾民进的领导者，要有宏观的智慧，就是讲你的心胸不要太狭窄，你要放下规划，啊，你要放下规划，啊，你好呢？你有宏观的智慧，要呢，你要有那个宏观的观念。今天在是卖家想你家己，想你家想几个人，你也是整体的去整体来设想、来着想，就是讲你要培养你的气质，培养你的气，就是培养你朋友的了解，你的人民的了解，你的百姓。你要有很大的那个胸怀，这点呢，当然有时候会比较逊去，所以我伫这个所在，咱大家都叫我来买一个。第二个不是重要，就是咱所有的领导者要有坚强的智囊团。咱个本身，我个观念讲，你都要准备进步的。咱现主席所有的这个有可不的格员，你慢慢看，你要有智囊团，智囊团的建立在于你自己。你起码高教一个人，我跟你讲，你做个很成功。你含你朋友用同款话，有同款的意志的集合在一起，所以这个是非常要紧。你要有智囊团。每一个人都要自己
啊，有自然团，当然伫这个所在。接着下来就是讲，你要听从百姓的需要，不是要求，你听从百姓的需要，面前需要什么物件，你也可以代表。同时呢，你也听专家的意见。有的人背景跟你讲要创啥，啊，你无听专家意见，干那背景讲我要安尼要安尼，你都无想讲，这是伊自私的想法，还是自己所有人的想法？这讲是简单啦，但是要做，就不是那么容易，也不是那么简单，也背对。就是咱大家很自己很欠缺，要有说服力。那今日一季，你台湾民众干那多叫一个，你干那要多说服你自己来参加台湾民众，甚至你的家人你都没有办法说服。像阿兰阿兰这边做台湾民众的领导，你一定要有坚强的说服力，要有合理的说服力，就你周边的人说服他。所以你要有在体制里面运作的执行能力。你看，你台湾民政府，你台湾民政府改变，你周围有经济人，你要想办法让他来认同你的想法，我们的想法。你要跟他讲道理，而且道理就是由业主讲出来，不是咱讲出来。所以有经济人到其他位置。参加台湾民政府刚才提了，你也没有介绍过任何人参加，甚至连身份证你自己都还没有申请，那是过分。所以你没有申请过身份证，我跟你讲哦，我们那个议员跟那个内阁的阁员资格证书不会发。好，你拿过身份证，因为我们没有把它当成说你是本土台湾，你如果不是本土台湾人。我们就不会发议员或者是阁员的资格证了。你一定要有身份证，你才是台湾人，你才有资格担任议员或是担任阁员。可是台湾话讲，说服力，你敢想看卖？你敢听到没？你介绍几个人参加台湾民政，我问问啊，你敢信？参加台湾民政府，事实上你不用花你任何的地方，我们只要你在这个地方来用这个水利员啊这个说法来选择，就把它说法来选择。当然你去别的地方上课，你一定要付民宿的费用、吃饭的费用。一个美国观光公司，台湾民政府有很大的改变，例如。人家把他一包，你要来受训的时候，要自己带着水壶。我跟你讲，很奇怪。啊，难道学员连那个杯水都没有办法供应吗？杯水不供应是我的要求。您刚刚供应你最简单的，您只要您杯水您里面，阿伯呀，阿叔，你只要阿叔。你来过来时阵，我来让我供应牙刷，很高兴啊！刷一刷以后，虽然那个牙刷不值钱，用完就丢。啊，你丢了以后，一支牙刷怎么办？不是干，东西嘛，叫我讲，还没去刷化米的，你去刷面，包头，就是包米的出来，怕你。在地方放牙刷，一包牙刷来讲，袂厚、袂长、袂软。今日来看牙刷伫遮，明仔载我的后生来看嘛伫遮，我的孙仔后摆来看嘛是还佫伫遮。因为我那是十年、五十年、一百年还是在那里。阿叔，你来来。给我很深的体会，所以我来中央办公厅后，下面别人家洗啊，牙刷、盥洗用品，
沐浴乳这里面供应，但是其他的东西，你别当空啊！我有钱啊，我来变呀。没有错，钱是你的，买到的也是你的，但是这资源是整个国家的，整个社会的。当时我去房间里看，电脑规规间啊，拢无人买电脑去坐啊，啊甚至恁是叫人胖，你可能会想讲，那老子有钱啊，啊我有高级啊，我人就袂使用，你也使用，你也可以享受，但是你想着无，这是世界的资源，社会资源，我们没有权利去把它浪费，也许。讲起来是一点点，但是这个观念在我们台湾民众收回来，要升值所有的人心。你要爱惜东西，所以话买游戏哦，不用封印，那个杯水，改造水壶，放好水，另外归零。安德鲁，啊，上要注意，这里某福利社，某供应，本来福利社内底，咱叫咱自助的人吼，你落地无落地无人知啊，但是你在爱落地，你去个泡面，本来有煮怪物，咱台湾煮饭的面条吼，速干，迄皮拢吃完要来惊掉的，吃完。所以你若你若歹势嘛，我爱看看囡仔来怎势。这是爱护资源，你去吃，这钱你也要赚呀。但是你尽量卖浪费。这点是真真正正要我们所有重新讲，好拜拜哦，会很有钱，但是我们严禁百姓浪费，绝对不能浪费。哦，这资源。是咱所有社会共同所拥有的，不是讲你有钱，你要浪费就要浪费，第三，啊，你爱惜钱啊。过来呢，第九点，你要有传承的心，什么叫传承的心？就是要提心提拔你的后辈，你的后进，为何有你这个人？出来替社会做代志，出来替百姓做代志，传承的心，就是爱将一代交给下一代，下一代再交给下一代，提拔年轻人，是我们台湾民政府的宗旨、跟要旨、跟要件。我们要提拔少年人，同时呢，我少年的机会。好有能力的人出来替社会服务，迄个百姓服务，这是台湾民政府领导人应该要有的九大原则啊，原则也可以啦。那是说服要领导下的气质，最好有用。台湾民政府领导人要有实践力。那讲真多，怎么实践？这就是爱靠咱台湾共同来拍。你唔通读史册，绝对机密档案内底，就是美国即马开始都会到这绝对机密档案一步一步来实行。啊，但是叫这个一步一步来实行，那我们要怎么去做？你要有智慧，所以你看看，我这边呢，要继续绝对机密档案这问题来解决。那咱这个绝对机密档案问题啊，拜托大家来讲，真正全世界有在落实的，只有我们台湾。深入的研究，然后给美国，逼着美国不得已，一定要做。所以今天这个小课，我们来讲一讲第二。
二十八页，决定机密档案的第六篇，美国设立自属美战台湾。第二十八页，美国设计自属美战台湾，一九四五年三月警告，日本单单让东京受到美军不顾国际法的约束，从马里亚纳空军基地出动第二十九轰炸机群，以烧夷弹全面轰炸木头为主的日本民间木造房屋，让东条英机受到空前压力。随后于八月六号九号在广岛跟长崎投扔世界上最具毁灭性的原子弹两颗，至少造成四十万人伤亡。四月一号一日，亚洲史上规模最庞大的两栖登陆作战发生在台湾邻近的琉球海域，琉球群岛玉碎的结果震撼了台湾人心，台湾人开始惶惶不可终日。同日四月一日，日本政府按照国际法宣布将台湾人编入内政延伸后的宪法实施，这是台湾人自1895年大清割让台湾给日本，叫做从大清天皇帝割让台湾岛给日本天皇后，经过日本政府依照国际法建构台湾。首先是1922年2月6号华盛顿南军协定，国际社会承认台湾是日本的领土，这是协定的第十九条。继而在1937年日本政府同意台湾人更改姓名、服兵役、参政等措施，本土台湾人变成不折不扣的与日本本土人士同等地位的日本人。至此国际法上台湾成为日本神圣不可分割的一部分，台湾人自此与日本人命相同命运，是命运共同体。美日太平洋战争，日本物资缺乏，战线太长，虽然将中国击败，仍然落入无可回天的境界。终于八月十五日，日本天皇御兵广播，根据遵照波茨坦宣言，日本无条件投降，结束了从1941年十二月七日开始的美日太平洋战争。从艾森豪总统担任国务卿的杜勒斯是真正影响而设计台湾国际地位的唯一人士，旧金山和平条约的书写人是台湾历史上不可缺少的人。那一九，你这个让杜勒斯国务卿对台湾未来地位的远景谈话，做重要而且摘要的记录如下。这个部分，我是你甲咱讲讲。这个部分的基调，这个大部分，坦白讲，就是我甲美国国防部做了一研究，也很重要的。阮做了研究讲，杜勒斯伊当初到尾伊知影讲，日本天皇伫台湾有实施宪法的，我跟美国国防部的一些智库，我们曾经讨论过，我们得到的结论是讲。杜勒斯不知道，而且那个时候没有人敢提醒他。虽然最后最高的是你不能休息了，吉田茂办他杜勒斯哦，但是他没有很注意。但是后面啊，说下出来《旧金山和平条约》，事实上就隐藏着台湾已经是日本天皇神圣不可分割的。所以那是这点的，那当然是真好命。去，一当阵杜勒斯呐，真真正正将台湾按照《泰晤宣言》来交予中国中华民国的时候，那我们今天就会非常幸福。不过在1951年六月25号，韩战爆发，六月27号，杜鲁门宣布海峡中立，台湾海峡中立。而且台湾的问题要等到太平洋地区和平稳定以后才来讨论。所以我还记得说，当蒋介石占领台湾，美国曾经有一度想要出兵。
天上九百招放去海边岛，海边岛就是共产党，共产党参军，所以就后尾美国人讲，美国曾经要求印度啊、纽西兰啊、菲律宾啊出兵帮忙，但是呢，泰国啊，伊进兵不多的时候，啊，无人敢，无美国在进兵。啊，就讲共产党领导人是参军，所以包括军派就用消灭共产党，以一种炮火给台湾实施白色恐怖。比国外国，因为美国那个时候对共产党是非常愤恨、气愤。啊，所以上两条路，猫咪两是共产党，共产主义的支持者，美国没想到的。所以当年蒋介石会当利用讲台湾人吼，什么样是共产党员啊，什么样，安来给台湾造成白色。啊，当然是做运动啊。当然，那时候是叫做啊，那家是共产党，我共产党。他说：“好，现在套一个名字，讲你共产党，你就共产党。”所以，那有一个江苏蔡成元讲，伊叫一辈子不离开。伊讲哦，那叫一辈子不离开哦，免三工啊，一工就好啊。什么事情都会糟的，但你都会教，你不用怕的。啊，你为了歪起哄，你都会什么都说好，什么都说是，那就危险。啊，当然，因为这一块呢，代志到今日有真侪家庭，然后外家庭变到另外嘛是安尼。一块呢，因为那个恐怖的气氛仍然存在，所以今日。台湾海外我们超低，啊，因为还像，你台湾民政府、中华民国当局，那给你水吗？他觉得很奇怪，你说讲真奇怪呢，现在中华民国风水，大家人来麻烦，民政府也水麻烦，加独独台湾民政府麻烦，你不干水，怎么理？因为台湾民政是按照国际法战争的，那那个台湾民政府的驻街是以华盛顿地区驻街的。刚刚台湾民政府的 SMG 天玺的车牌，起码有两三千的车牌照。你只要不要去挑衅他，他会找你麻烦。不会。有人跟我跟你讲哦。回去跟你们秘书长啊讲啊，那个红色的车牌哦挂下面，那白色车牌挂上面。我们当然不同意。红色车牌挂上面，啊白色车牌挂下面，我们同意的。啊，你也当然讲啊，白色的车牌当然是你白的。我嘛是讲白色车牌当然白，问题是讲保险公司甲即马伊都爱互你入来啊。啊，美国的看法是说，你车子如果没有保险的话，那太危险了。不然一旦过地方，你回家你就来钱。所以，跟你说你假是对白瓜的，绝对不会有事。啊，咱有的东西哦，啊就重要。地白菜人搭边啊，安排你挂，当然安排挂。我即摆知影有真侪人难过代志，就像当时做面，多少帮人挂牌，挂人牌。伊在讲你怎么挂这个牌？啊，你那个白牌呢？我把白牌放在车跑道。你讲挂上去，工具。你警察工具进，变得小心了，你那里靠他吗？怎么？啊，你走一走，你走。千金万的代志，我是不希望发生。但是我们各位讲，今日美国敢讲，咱台湾民进步，啊，中华民国的进步，我们可以起码两边同时存在。因为那两边。
接近权，台湾民政府是要向美国军事进入接近权，啊，美国军事进入向中华民国接近权，所以我们台湾民政府跟中华民国的流亡政府之间，我们不会有任何矛盾。还有一点非常小心，你比你笑一看，光表带，不是光讲建材的平台，它不重要。哎，你们要离开，你知道吗？我比这样，你我比原来那个弄漂亮，我起码看到，那两个笑呢，招气呢，小气。我看下一下面嘛是建材，多少钱建材比较多啊？不能气呀呀，啊不然啊啊，压我这边的一个小毛头都跟拿过，越来越低，不是错。后来呢，我们一出面呢，就没有事。后来我打算短信说：“你不要这样，我们现在法理上跟他讲的了，而且绝对正确。你干嘛？对不对？我们希望能够赶快弄这个机会，赶快把4000位学员找好，位置都弄好，跟美国说，我们已经准备好了，请你把政权还给我们。”同时旅行证件发展过于保证，我们已经拿到那个密码，但是为什么今天我们还没有发旅行证件？我想问你，各位，如果旅行证件今天可以开始申请，你想你会申请的请举手。我想回答你，拿来我回家就得报告什么情况。我本来讲给讲嘛，发新年新签的人办的哦，要新签这旅行证件无几千个，你不相信？但拄我开始身份证，2010年开始创身份证的时阵，头前的半年7000蚊都做袂到啦，还比国公司还贵呢，公司请七八个。啊，创一个足怪公司内底迄机电器，迄台几啊亿的物件，迄东西甲咱大概啥物人啊？科威特，两个国家做这个身份证，人科威特安尼几百万人安尼两礼拜做了了，台湾人又做半年1000蚊啊，咱这个完成了嘛？缺档要叫咱公司关掉啊？咱去人拜托，我们台湾人做广告不过，我们会努力。好不容易弄了半年才赚了1000吨，那起码还好啦，基本上3个月就有2000吨。我是希望讲，能够一个月能赚1000吨的时阵，以那种速度，我们才来发行旅行证件。啊，那个旅行证件发了家己，旅行证件摕到，你无要出国无效呢？旅行证件摕到，你一定要出国嘛，当心。出国要经过什么？中华民国海关嘛，对不对？啊，咱即马甲美国讲，来，中华民国海关要按年一开嘛是两开，好嘞。啊，美国即马甲讲，好，其他一个一开嘛是两开，结果甲中华民国还是进去。你哪不是？我讲的是，你拢还没收到，我拢收到啊。那不是？啊，迄间干什么嘛？我们要怎么办？哎，那个美国人问你，你在干嘛？你们是真的要去打政权吗？所以我们宁可，看吧，我也观察身份证的那个分数，那个分数啊，那我说，创办他一礼拜、是两礼拜、1000蚊，那个时间就到。但是今日，我们台湾民政府的成员努力不够，你别办法说服你自己。也没有办法说服你的周围的人，在体制内你根本没有办法发挥你的执行能力。我们总不能说今天接掌政权6个礼拜以后，老百姓才推翻。放心，咱是无经过选举的，直接任命，而且这任命也许在20年、30年不会再有选举，但是。被任命的这个人，
素质、他的气质一定要够。够一点，那怎么办？最近你看他那画，他那衣服，我买衣服啊。哎，这家公办漂亮呢。这话都会正常生活，我操你！里面跑东跑西，当然你嘛是一年困难点啦、啊。我要上班，我还要到他这里来上课。哎，好、哦，这个都是属实。但是许多这个，我们不用革命，我们不用暴力，不用武力，我们能够把那个中华民国推翻，化解的空当。在我们的手上灭亡死掉，你心情好不好？欢迎，很不容易。你这个时光，中华民国的这心头是台湾诞生，你干嘛辛苦？你如果从来没有想过，他们表示说你坚定的信心不够。那这个时候。这些年，最近的台湾来往的很多，啊，这些年啊，中华民国都没找你麻烦，中华民国法律都没找你，我没有，啊，确实无啊，啊，嘛无找你的麻烦啊，有啦，有一两个遐推销乌白鬼有啦，那都两礼拜挂好，你就要挂一礼拜，你看外口看，还阁足侪挂两排。我讲嘛，看要不要紧啊？无，我不要紧。啊，啥也不要紧，紧着看人，哇，迄个头拢白听。哈哈哈哈哈哈！哎，这个营销太强。哈哈哈哈哈！这你拍卖，我无你考虑你安尼，我等你讲啥？对，当外场的，当多半的，不要这样，当然做开始就能掏钱过，你办听无？对，能掏钱过来，好不好？不要了。买车牌、挂车牌是对替台湾民政府做宣传用的。有人哦，买的哦，我讲你也歹挂，那我要请你。这后摆十年免交税金，你就利益再来买车牌。我们不喜欢这样。那你挂这车牌，就是替台湾民政府做广告，你去拍那广告，啊，你用车牌人当宣传，那不行。你两个人是四千块，有四千人，四千块，两个规则拢挂起来。啊，这四千块下来，四千啪啪走。中午时间啊，建材嘛，我看看嘛来搞些。我无骗你，真的。建材嘛，我阿门可会买，我可以来受训。有两个人警察，同仁啊，又来受训。我想问你，这个 FB， 你那个。拉你来这里，那我那挂了，那电台领导不止一个，好几个，其实他们领导你蛮挂的。我帮你挂百万年出干的美工了，我不外出干男。参加他起码我们平时一起很现役的军人呐、啊，他起码军官呐，我们会人呐，啊你来想。那你长官都会讲话吗？不会啊，我们的长官也要来。可见讲，咱讲的这有时是正常的，咱就无比讲。所以今日台湾海防去甲咱访问，讲啊奇怪，咱那有诶派迄个党派，啊中央你讲要找伊嘛？我论出个地方讲咧嘛，要找你嘛？这个台湾到底，那是咩道理？啊，中华民国我像国家，你是咩样讲？我伊是赞的，赞不赞的？有人知影，所以中华民国的这个制度的人员无爱国家的好，所以伊干脆啦，无爱操，咱嘛无爱操，咱就较紧的，事情会创好势。甲你讲讲，我准备好了，安尼就能够和平稳定的接掌政权。所以，咱今日你看一下，三天两夜的事情训练，他不放就是叫你打车。这三天两夜拜托，把你高的时间拜托，别位置。
因为你卖到好了，就是这个问题。他也是，他哪年纪太乖了，身体也不舒服的，请你要举手，班长会帮你处理。因为今天家人要我，他哪里管的？因为这里几个月，他里几天帮你滚，那个晚上，晚上吹灰啊，还淋雨。我们去年晚上哦，看完就不要管。我不是往后来修的，阿个你是带生病的身体回去，那不好。阿刚三刚五，他来后多念点书，因为以前也说，好快进阶的时候有帮忙有帮助，还好不好？不容易啊，多少报一些钱。